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基隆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我先带你来关心这个基隆发生的校园安全意外。有一名二十多岁的女子疑似和丈夫吵架后吸食毒品，气得开车外出，经过一间国小校门口撞倒了交通锥。警方问讯后依公共危险罪嫌将女子移送地检署侦办。上学时间，校门口老师和园警神经紧绷，大家表情严肃，因为前一天下午放学时有女驾驶失控开车撞毁校门口交通锥，吓坏不少师生。在放学时间，好，那台小客车先冲破我们前方那个导护的挡杆，好，冲断掉之后，然后再前行到这一户民宅的时候，就自撞民宅的这一个门口，然后停下来。回想到事发当下，仍然心有余悸，因为不止校门口遭到波及。一旁店家置物柜倒下，物品散落一地，连门口也被撞凹一个洞。啊，就是洞那个鸡啊，可能煎落啊，那个垃圾袋鸡啊，怎这个这个在里面啊，规还怎个前进啊，规鸡啊倒落安尼。重回事发现场，还留下车壳碎片，地面上还有酒瓶被压扁。23号，陈姓女子跟丈夫在家里发生口角。随后气得开车外出，疑似吸食毒品，加上开车技术不熟练，沿途横冲直撞，经过基隆一间国小时，又撞击路旁民宅石阶，还撞到校门口交通锥，幸好当时没人受伤。陈姓犯嫌是本分局列管的毒品人口，今天下午在与他先生争吵，情绪不佳，加上私用毒品后驾车外出，不慎擦撞到学校的交通锥，本分局在获报派员前往，迅速将该名犯嫌逮捕，全案依毒品及公共危险移送侦办。案发后，警察局相当重视，加强校园上下课学童安全，希望避免类似事件再发生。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再带你来看基隆市议会民进党团总质询时质疑警局勤务过重，没有加紧，爆发员警出走潮。对此，基隆市长谢国良表示，北北基共同生活圈对员警的待遇很不公平，除了争取县市升格外，更要争取加紧。后来我就去报警。基隆一名60岁男子，2年来长期打扰邻居，甚至动手打人，警方多次劝阻都没有用。最后派2名员警上午8点到晚上8点都跟在男子身旁，避免再惹事端。民进党议员在总质询时质疑警方派员轮番看守，勤务是否妥当？就是对这些的居民呢，就是每天都提心吊胆，不管是我啦、军佐议员啦，这边都接受到很多民众陈情，也是在求助无门。但是我想，这位红姓男子，这位闹事的红姓男子，我们必须得给他2名的保镖吗？24小时，我觉得这些对基层警员来说是又是另外一个责任制。但是除了警方就没有别的方案了嘛？比如说社会处或者是卫生局，因为这些对精神病患者，应该是还有其他的单位。基隆市政府我们人才这么多，应该是大家应该要出点点子，不是什么事情都丢给警察，警察已经做不完的，行人友善垃圾堆积，然后门打不开，然后互通专案已经很多很多了，不应该再丢给警方24小时来管控这位红姓男子。应该市长你要想办法，社会处或者是卫生局是不是可以就是建立精神病患就前端的处置管理，并不是就是每天就是24小时监控着他。我可以回答一下吗？议员，真的也难为了这些地方的民众，2年来发生40起，所以针对这个个案，我有跟卫生局的张局长以及警察局的树德局长，我们有开会讨论过。那我的意思就是说，基本上是不可以让这样子的一个人，不论是治安理由或精神理由，去长期对地方造成这么深远的影响。所以我们不只是说短期内我们对他要加强对他的一个理解跟掌握他的行踪以外，我们同时也有跟地检署甚至要跟法院来联络。因为像这样子的人，如果他不是精神上有问题，如果精神有问题，事实上就要有医疗的处遇。但如果他是长期的去这样扰民，甚至各式各样的前科都已经有了，我真的认为说
法院应该要考虑预防性羁押才对，所以这些都是我们其实都有在做的事情，要跟议员报告，也不是说只有派警察，我想这是简化了我们这个案子最近的作为，还是要特别跟您说明。那一次派两个那个警员给这位红姓男子，这样也太浪费警力了，而且就是警察他们自己的事情就已经很多了，然后时间又长，压力又大，我觉得市长应该就你们不应该再这样。我了解，这不是常态性的，因为我想这案子刚开始我们在盯他，不过才第三天或第四天而已，对，第二天而已嘛，所以才是在第二天第三天，那也是因为他两年来犯案40起嘛，所以我们会小心处理这个案件，您也关心警员的这个状态跟地方民众受损的权益，我们会权衡。市长谢国良强调，这是短期的做法，并非常态性的做法。不过基隆最近发生不少社会案件，包括女子拒绝搭讪被男子殴打，最近又出现了员警出走潮，让基层员警压力不小。我们基层员警宁愿要到台北新北发展，除了有更好的一个可能他有更好的职缺，或者是说有更多的空间可以向上伸展以外，重要的是其实就是这个薪资的一个不平等，那导致我们员警接下来会流失到我们直辖市去，来寻找新的一个工作来做一个就职。所以这个是其实这件事情为什么今天要谈，因为这除了是我们基隆的警政危机以外，接下来也会延伸我们基隆的一个治安堪虑。为什么会堪虑？就是因为我们基隆永远在训练新进的一个员警，只要有经验的员警训练了两年三年之后，他第一件事情想做什么，他就是离开基隆。而我们基隆的资深的员警在每过两年每过三年之后，就要再培育一群刚从警校毕业的一个警务同仁。我并不是说这些新来的警务同仁他能力不好，或者是他工作经验不好，但是在实际上的一个实务工作经验来讲，他其实是一个大大的缺乏。所以这一件事情之后也衍生了我们基隆治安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问题，这也会让人民对于我们的治安产生了一个怀疑的可能性。那我非常感谢今年警政署有调整一件事情，就是在警情的加给部分，今年预计会调整可能上看 10%， 这是一个对于我们警情来讲非常大的一个鼓励，但是这个叫做全国一体适用，它还是没有弥平我们基隆跟首都圈那这样的一个薪资的一个落差。所以我在这边是想要谢市长，你是否能够以一个市长的身份来承诺我们基隆金城的员警，只要有办法有能力，在这样一个地方预算自筹的一个状况之下，我们给予我们警察同仁最大的一个支持，是否可以请市长给予我们一个承诺。跟议员报告，就是我们应该要想办法提升我们警员同仁的待遇，但我们还是要在这个同时认知，我们呢并不是一个直辖市的身份，所以举凡到说盖捷运啊，甚至小到这些也不小了，很重要，但是这些人事相关的一些支出，县市就是没有办法跟直辖市一样的相比，所以我们要不断的努力朝这个直辖市的方向迈进。但认同您说的，要帮警察人员、警察同仁提升他的待遇，也非常感谢您的建议。市长谢国良强调，能够体会基层员警的辛劳，要求警察局长向警政署专案争取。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另外，市议员施伟正和曾宜芳抨击这种情况是将帅无能，累死三军。市长谢国良回应，会尽力向中央争取加急改善。针对基隆市警察局巡官出走严重的问题，民进党基隆市议会党团拉开布条，用将帅无能，累死三军，巡官流失率全国居冠，基隆治安堪虑提出质询，包括市议员施伟正等议员表示，八位巡官出走，只补进来两位，听说还有将近100名基层员警要调到外县市，将会严重影响到基隆的治安，该怎么办呢？基隆市的巡官出走，然后呢有总共8位的巡官出走，结果呢只有2位巡官调进来，现在呢我们的净流失是6名巡官，然后听说在明年我们将会有100名基层警员，将近100名的基层警力要调出到外县，觥筹相等，我想这件事情大家都非常认为这件事情是应该要做的。那公跟筹之间，市长刚提的是筹的部分，请问一下，我们基隆市警力
公要做多少事情，要做多少功，才能够这个获得相对应的报酬，这件事情我觉得是很值得探讨的。但是基隆市现在警力，我可以告诉市长，我们用八个字形容现在基隆市警察局的现况，叫做将帅无能，累死三军。基隆市长谢国良回应，会尽力向中央争取援警相关繁重加急改善。我们本身呢，比起台北来说，我们并没有所谓的直辖市的加急。那这个直辖市加急呢，对这个巡官来说啊，每个月差别也还是蛮多的啊。我是听张局长告诉我，差到8000块左右。那我觉得，因为我们的生活圈都很近，可是没有这样子的加急的话，那我觉得对这些警员、这些巡官相当不公平。所以我是，当然我长期是希望能升格了。不过今天我们不谈升格的议题，我是希望说，这个我们的局长能够跟警政署能够争取，即便我们自己来负担这个预算都没有问题，但我还是希望能够争取到我们能够提升警员的预算，我们市府也努也愿意来支应。警察局长张树德则表示，已经实施新勤务制度，减少援警的负担。虽然警察的工作非常繁忙，不过我们今年1月1号实施新勤务制度，一个援警最多12个小时就要下班。不过对于警察局长的说明，轮番质询的议员们还是有所质疑。基隆市警察局的行人友善专案利益良善，但是根本没有经过大脑思考就编排了。该专案不能巡逻线上拦人开单吗？到各个路口绕，对违规的人民威慑力不比站路口好吗？反正都是要求开单数，他有提到要求开单数，干嘛还要傻傻站在这个路口，根本浪费警力。他知道你这个路口有警察，他就说谎；没有警察，他 就有可能不礼让行人。所以我们现在是采机动的路口来执行。好，那局长，因为在我的认知啊，在我据我了解，警员是用巡逻班来做这个专案，那我也要跟局长说，如果用巡逻班来做这个专案的话，会导致社区的治安出现死角，导致民众报案的效率会延迟，还有援警本身的业务无法执行。最后在党团总召郑文婷带领下送上承诺书给市长谢国良，要求信守承诺，帮援警们争取相关加急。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再带你来看市议员林敏勋在市长施政总质询中质询是否在规划第二间国民运动中心，市长谢国良表示将先规划利用适度的空间设置社区健身房。基隆市议员林敏勋在市长施政总质询中质询有关基隆市是否在规划第二间国民运动中心时，特别是他积极争取规划改建好之后的暖暖区行政中心后，也可以规划设置，可以有一个属于我们自己区域内的这个国民运动中心，尤其你看到双北，当然我们经费上是不比双北新北啦，那台北市新北市其实每一区他们区域内都有自己的国民运动中心，那就跟他们要给人博吧，那我就说我们也不要求说全区都要有，但是至少这个第二座可以去做一个规划，去想看看有没有这个机会，当然您说的这个一样可以，就是兵家齐驱一样可以继续进行，那如果有机会我们还是希望说比如说大武仑公园啊，或是说我刚才所提到的这个暖暖区行政中心更新改建案，在里面事实上其实有可能也有机会规划来做其中一层，也是做这个国民运动中心的使用，但一层当然不够啦，因为其实国民运动中心它有包含要有什么游泳啊、跑羽球啊、跑步啊，跟很多种篮球场啊，其实它很多必须是它真的是一个很大的一个 building， 非常大的一个建案。市长谢国良大勋表示，将先规划利用适度的空间设置社区健身房，长远上也将规划办法鼓励建筑开发商替市政府盖社区健身房后，再赠予给市政府，则是可以获得相对的容积奖励。那我个人认为是说，如果我们可以用一些室内，然后空间大概是50平到100平大小的这种室内健身房的一些空间，我们可以市政府在这些空间上面来打造一个类似像一个社区健身房的概念。当我们的追加预算通过以后，我们就可以针对长辈啊或一般上班族下了班以后就在家里周遭附近社区型的来运动，我们可以考虑如果是公有的现场可以用的，那我们就可以直接用，然后让健身器材进来。那如果是健身
公有的目前没有，但是我们可以去跟民间来租用的，我们也可以考虑跟民间租用。那另外长远上，我们现在跟都发处是有研究，我们希望尽快把这个办法出来，就是未来这个建筑开发商在盖他们的社区的时候，他只要能够替我们盖这些空间，然后赠送给我们，那他就可以获得容积奖励等等。不过李敏勋还是希望可以继续规划设置第二座国民运动中心，特别是基隆下雨天多，有室内运动空间可以让市民朋友更方便运动，推动基隆成为运动城市。另外，李敏勋也质询基隆是否争取在地的第一支职业篮球队，回应大约30,000多名基隆篮球爱好者的期待呢？积极来争取，希望说本市能够有首支第一支的这个我们在地的这个职业篮球队，那尤其是这个志杰啊，蔡文成啊，邱启义啊，其实都是我们很相当知名的这个我们基隆出身的这个篮球好手，包括我们工程师的这个教练，我们林冠伦也都是我们基隆市出产的这个优秀的教练人才跟篮球人才。那尤其是我们这么多人爱好运动，爱好篮球这项运动，那是不是能够有机会在尤其体育馆又是在去年刚更新整件完成嘛？市长谢国良也表示会积极来努力争取。以基隆市设一个属于我们自己的职业篮球队，是我们自己的一个确定我们要做的一个方向，这样子啊，这个也是我们努力在做的。那一方面我们需要专业的人才，也一方面需要明确要有一个企业，他愿意出面来担纲来做这个事情。所以在这个两方的各种不同需求的一个整合之下，我们会在议员的指导下，我们继续努力争取让基隆有自己的一个篮球队。好，李敏勋希望可以有机会有一支属于基隆的职业篮球队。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日出而作，日落而息，每个人一天都只有24小时，忙碌的生活中，我们有多少时间可以留给自己，又有多少时间可以留给我们的家人？时间就该留给我们珍惜的人。现在缴纳房屋税非常的快速，只要扫描缴款书上 QR Code 就能完成，还有多元缴纳管道可以自由选择，让我有更多的时间陪伴家人。112年房屋税开征，智慧缴纳五够孙啊。国立海洋科技博物馆有丰富场馆资源，兼具人文及自然风景，想透过您不同的视角表现出来。海科馆邀请大朋友小朋友一起透过手机镜头分享你的创作，释放心中独特的创意与想象力。还在等什么？快来参加基隆慈云寺整年度的重要庆典，包括了元宵节艺文活动、文昌君圣诞、观世音菩萨圣诞、玉佛节及祭孔大典等，无不吸引众多信众前来。慈云寺对于重要庆典、祭祀活动及社会服务，总是不遗余力的认真规划，也因此造就了今日历史悠久、信众众多、香火鼎盛的慈云寺。想知道基隆市政府各单位正在推动哪些重要政策、大型活动或是社会福利措施吗？关心市政自会来节目特别邀请了产官学界来讨论各项政策最新发展，也欢迎民众表达意见，让市民可以快速掌握基隆脉动。欢迎锁定每周三晚上9点基隆第四频道关心市政自会来。
接下来要带你来看2023台北国际观光博览会，5月26到29号将在台北世贸艺馆正式登场。基隆市政府特别锁定亲子及暑假旅游族群，在基隆馆推出了海港新乐园主题，有填问卷、打卡送好礼、满额抽奖等多场推广活动，让民众看见基隆港湾的魅力。2023台北国际观光博览会5月26号到29号将在台北世贸艺馆正式登场。为了全力发展基隆的疫后观光，市政府观光及城市行销处表示，这次结合多家在地的观光业者与伴手礼，展现基隆的吃喝玩乐特色，目标锁定亲子跟暑假旅游族群。2023台北国际观光博览会哦，在5月26号到5月29号在我们台北的世贸登场。那这一次呢，我们基隆主要是推出海港新乐园这个主题。那我们邀请到富有海洋文化寓教于乐的海科馆、阳明文化艺术馆以及和平岛地质公园哦，然后也结合我们基隆的店家，包含阿里棒棒、菜记食品、心肝宝贝、余品轩、找到幸福，还有我们委托行街区哦，以及七堵马林休闲农业区来组成我们基隆馆，来共推我们一个海港的一个文化。而在四天旅展期间，基隆馆也规划多项好康活动，欢迎民众来参加体验。我们在现场也推出很多优惠的活动，包含填问卷、拍照打卡就送我们潜水部的饮料提袋哦。那在我们基隆馆全馆消费满800元呢，也可以参加扭蛋的抽奖活动。那奖项非常丰富，包含飞鱼软肉干、海科馆的票券、小卷酱、咖啡包、环保吸管，还有海鲜拌面，以及七堵马林的一些农产品。那除了这一些奖项之外呢，我们现场也有海费 DIY 的活动，以及酿酒 DIY 的活动，都是要宣传我们环境永续，还有用我们在地食材去做的一个手作体验。那欢迎大家呢，5月26到29到我们基隆馆来一起体验海港新乐园。基隆市政府携手业者全力拼观光，欢迎民众到台北国际观光博览会的基隆馆一起来体验海洋港湾的魅力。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基隆人一路上有一间西班牙人开的甜点店，特别是门口是以北馆的头骑车做装饰，东西融合的意象让人印象深刻。基隆仁义路上的咖啡轻食店招牌以中式灯笼呈现，往下一瞧竟然是北馆的偷骑车。进到店内探访美食，遇上来自西班牙的台湾女婿。我们用这样的一个阵头车，主要是用一个外国人然后进到我们台湾来，然后要了解本地的文化。那个北馆的阵头车是在基隆是非常传统非常在地的一个文化，它透过中西合并，然后希望能够激荡出一个很不一样的火花。来自西班牙巴塞罗那的 Garbio 遇到真爱，放弃在英国15年的医疗事业飞来台湾，因为爱甜点，也与英国女王伊丽莎白的甜点师傅有缘，成为甜点烘焙达人。拿出店里的招牌盖尔饼干，推荐伯爵红茶干果及可可巧克力荆棘这两款口味。我们用的都是很非常天然的食材，然后从那个都他自己手工纯手工做，那我们用的糖是只使用那个甜菜根糖跟罗汉果糖，那我们希望透过这样健康的比较不负担的一个甜点，然后给大家多带来一点小小的确信。吃起来蛮绵密的啦，有点微甜啊。听说这个糖是罗汉果糖，对这个糖尿病的人啊比较没有负担。另外，西班牙披萨和西班牙烘蛋也很受好评。这一组的披萨吃起来口感非常棒，它里面有烘蛋的感觉，然后又有马铃薯细嫩的味道，还有来自西班牙的可可饮品，暖人味蕾。我第一次来尝到这个西班牙这个可可，非常好喝。在台湾6年 ，Garbio 夫妇俩从微风百货开始到成立工作室，如今在基隆开店。老板娘与中华民国传统民俗文化协会理事长是同学，因此将北馆文化融入异国料理，灯笼、旗帜、阵头车，延展传统艺术周边产品的生命力。遇到了我们现在这位同学，然后他刚好嫁了一个西班牙的老公。那很凑巧，他又有手工饼干、手工蛋糕这方面的
制作的才华，哎，就跟我们的北馆啊就结合，形成了北馆的一个产业链。甜点与传统艺术激荡出的火花已经吸引了一批忠实顾客，夫妇俩也参与基隆市集活动，又将改良过无负担的西班牙甜点好滋味传递出去。记者蔡小军采访报道。如何让您的毛小孩吃得身体健康、头好壮壮呢？仁爱乐龄学习中心看见毛小孩是中高龄朋友生活中的好伴侣，因此邀请兽医师等专业人士授课，解决民众在照顾宠物上容易遇到的状况。什么课让银发朋友听得这么认真？答案是宠物课。有些狗很怕小朋友。毛小孩外出散步时常会暴冲吗？其实有法子克服。那披之神其实它是一个很安全的，只要很听我们饲主的话，乖乖跟在旁边的时候，它是跟我们人戴项链一样，它不是紧的。狗狗及猫咪常见的疾病及照顾上容易遇到的状况，透过仁爱乐龄中心开设的宠爱毛小孩幸福生活区的课程，解答了许多民众的疑惑。之前我不知道听谁说，他说狗要等臭才要洗澡，但是老师说应该是一周或两周这样，甚至一个礼拜洗三次都没有关系。然后那个最重要的是那个清耳道啊，我们都是用那个棉花棒在挖挖挖。其实老师说用灌洗的方式比较不会伤到耳道，希望可以跟老师多学学。那也很感谢他们，像那个什么美容啊，好，然后还有他们什么，我觉得好多一些疾病什么的，当初可能都没想到，更没有想到说，哎，他们如果说要离开的时候，我要注意的一些怎么照顾他，所以我还是真的很感谢这堂课。这堂课来讲是针对现在目前的长辈呢，他们觉得带了毛小孩跟他们生活会产生很多的快乐，然后呢也会很有成就感，因为现在孩子大部分都不在家，他们都是独居。那我发现呢，养猫跟狗的是最大宗，所以我们这次办的课程是以这两种宠物为主。那我们邀请到有兽医师、美容师，还有一个行为训练的老师来上课，所以他们觉得这次收获蛮多的，那也重新呢帮他们洗涤一下哈，就是以前饲养的一个方式。所以他们也是学得蛮开心的。宠物饲养的普及率越来越高，顺应生活形态的改变，将毛孩照顾得好又健康成了热搜话题，也是面对生命教育最好的议题。记者蔡小军采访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知道基隆市政府各单位正在推动哪些重要政策、大型活动或是社会福利措施吗？关心市政，这回来节目特别邀请了产官学界来讨论各项政策最新发展，也欢迎民众表达意见，让市民可以快速掌握基隆脉动。欢迎锁定每周三晚上九点基隆第四频道关心市政，这回来。